太太，今天想请问您怎么会选择止鼾牙套呢？止鼾牙套，首先要先提到我平时睡觉的时候就会打呼，那随着年纪的增长，打呼的频率越高，不是像以前说累了才会打呼，现在是几乎每天晚上都会打呼，而且声音也会影响到枕边人的。那最主要是他自己也本身是在治疗这一方面的专业医师，他觉得有发觉到我在打呼时甚至会停止呼吸，他希望我去诊所治疗，但是多年来了我不以为意。就在我去教学医院做健诊中心做健诊的时候，本来以为自认为是一个健康宝宝，后来发觉我的眼睛并不是我自己想象中的那个白内障，结果经过检测，并不是白内障，而是我的视神经有末端有萎缩变薄。那这个如果再不去改善的话，将来会有青光眼。我一听到青光眼，我就觉得事态严重。后来跟医师讨论，知道我有呼吸中止症，他希望我先从这一方面去治疗。这时候我先生就说你终于肯听了哈。然后拜这个科技发达技术，他现在的那个止鼾牙套是用奈米的牙材下去做出来，而且因为在做你这一套牙是个自式化的，个人化，所以有经过 CT 的拍照，还有 panel 的照片去整个看你的口腔内的空间，然后医师再去把你凭这些科学仪器去制作出整套适合你的牙套，所以戴起来是蛮舒适的，可以戴得住。不是像我年轻的时候，其实我有戴过那个牙套，结果戴起来想吐就算了。那现在我戴了这么久的一阵子，我确实又经过检测，我止鼾的声音降下，而且呼吸都很匀称，不会突然间终止，又突然间很大声。那在这些方面，我自己深深体会出，这个止鼾牙套确实帮助我许多，也改善了我这些方面的。然后现在也没有起床气了，就是先睡觉前会醒来的时候会觉得眼睛好亮，然后也不需要说早上就想要喝咖啡来提神。这些是我觉得真的受惠不少，那对自己的身心也感觉到比较愉快，也比较有精神。希望把我这个自己亲身的例子提出来，供大家可以参考看看。其实我自己打呼的问题也是非常的困扰，然后晚上睡觉我也常常会被自己的打呼声突然惊醒，早上起来的时候头也会很痛，然后嘴巴也很干，睡得不是很好，所以早上起来精神也很累。之后我依照医师的建议开始了佩戴止鼾牙套，使用以后我的打呼情况明显改善很多，终于可以觉到天亮，不会再睡到一半醒来。第一次感受到呼吸畅通的感觉非常的好，头也居然也不痛了，感也大大的降低。真心推荐有打呼问题的朋友赶快去佩戴止鼾牙套哦。